蕾蕾，蕾蕾，这么烫。准备吃饭了。把那东西赶紧还给人家吧，他明天不是要走了吗？Creativity continue to influence jazz artists today. One of Louis Armstrong's biggest hits was Hello Dolly. 青青啊，我跟你说啊，就是交朋友也不能交那种孩子。我听我们队里那些人说，这孩子呀，从小偷鸡摸狗、打架斗殴，没干过什么正经事儿。妈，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那几件大快人心的事都是人家干，那叫什么正经事？那些正经人、正人君子，谁真心帮过我？好好，我不跟你争啊。反正他也要走了，赶紧走吧。Louis Armstrong was born in New Orleans, Louisiana, on August 4th, 1901.你应该及时给他打预防针，他伤口感染了。从小到大隔三差五的一身伤，也没拿他当回事儿，这次怎么就感染了呢？你说养儿子有什么好啊，操死心了。秘书姐，你还是等雷雷退了烧再走吧。啊，别忘了明天到所里打针。好的，谢谢你啊。你给我走。哎呀，去呀，放手，我自己能走。烧成这样还逞能，当我爱管你啊？下回啊，烧成80度我都不管你。哦，蕾蕾好点了吗？蕾蕾，你先到治疗所打针。于书记，你跟我来一趟，你的体检报告出来。那好，快去。还有两针，明后天记得来打。嗯，好，谢谢。怎么了？伤口感染了吧？肯定是不注意。跟你说了不能照凉水的。我想生病。烧傻了吧你？你别摸我头，我妈最爱打我头。这回不用开假的病假条了。干嘛呀？我想生病，我不想跟我妈走。病还是要治的吧。蕾蕾，你妈叫你了。蕾蕾，你说，我把许大妈妈给绑了，给她上老虎凳。不准回来啊。
走一块走。这是我的命，你就好好跟你妈走吧，好好复习，好好考试，别再打架偷东西了。心里一直挺矛盾的，不知道该说不该说。有什么事儿，你就尽管说吧。是学习、工作，还是生活上有什么困难，你尽管都提出来。系里能解决的，系里一定解决；系里解决不了的，不还有院里吗？哎，吴老师，就还是我上次跟您提到过的那考生。啊。他跟他们单位领导闹了点矛盾，他们领导故意诚心刁难他，您看能不能让学院出面帮帮忙？哎呀，你一直都关心着这个考生，你跟他是什么关系啊？没有，吴老师，他是我卫生所的同事。只是同事关系吗？嗯。那好吧，我回头向院招生办问一问。雷雷啊，你和狗子打架那事儿，我狠狠的把他教训了，这事儿我弄清楚。这样吧，我保证，也就这一两天，他们一定会向你当面的赔礼道歉。你看这样行吗？你少啰嗦，玉秋是我们家亲戚，你马上放人。亲戚。你们家什么时候冒出这么漂亮亲戚来？你爸你妈知道吗？你少提我爸妈，老子是要走了，可我回这很容易。我告诉你啊，你要再敢欺负叶青的话，我整死你。告你爸！我到省政府告你爸去！我告你们这些干部子弟，你们仗势欺人！你走不走？这让那妖精给勾住魂了！没出息的东西，我！告你爸不可，打断你的腿，叫你不学好，你给我走，你给我走，走啊，走，你走，你气死我了你！于书记，哟，你们俩这是怎么了？于书记，消息消息，我来劝来来，来来。雷雷，这是怎么了？有什么事儿跟叔叔说说好不好？走，走在外面谈谈去。有一百人帮上你了，啊，雷雷，走，呵呵，好不好？
来来，不走也得有个原因吧？听于书记说，你和卫生所的那个漂亮的女医生有点什么关系？你告诉我妈，让她跟那方书记打个招呼，让叶青走，我立马跟她回省城。哎，你这不是难为于书记？于书记什么时候为我私事求过人呢？那你去说呗。我去。嗯。听说那个女医生生活作风不太好，你是怎么想的？你能不能不说这些没用的东西？你办不办吧？你办妥了呢，我二话不说。你不帮我的话呢，我一辈子留三九八。好，好，你等等，来来，我跟你妈上手。站住！我让赵秘书找方书记去了。我可以帮叶青这个忙，可您必须马上跟我回省城，以后不许再见他。我说话你听见没有？听见。来来来，你听我说，你答应我以后。韩阳，什么事儿这么急呀？好，那你们谈吧。那主任，我先走了。行，你先去吧。嗯，再见。哎，坐吧，韩阳。你不会还是为那个女考生吧？吴老师，我听说叶青同学的档案已经调过来了。是。那学院不同意接受。是为什么呀？韩阳，你跟他是同事，他的情况你应该比较了解。我了解。这个叶青档案比较复杂，他作风有问题。不是，叶青是个非常淳朴的女同志，那些都是诽谤，是污蔑。韩阳，我一直很好奇
你为了这个叶青同学三番五次的找院里找系里，只是同事关系？同志之间相互帮助呗，这也是应该的。海洋，你不是应届毕业生，在基层工作了那么多年，只是同事关系，组织上怎么对待，你应该清楚。吴老师，他确实是个好学生，将来也会是个好医生。好了，这件事儿就到这儿了。你回去跟这个同学讲，我们医学院考生要求的素质是比较严格的，让他明年可以考其他的院校嘛。就这样。吴老师，嗯，叶青是我女朋友。你说什么？叶青是我女朋友，我们俩准备结婚了。真的。哥几个，跟我上楼去，咱们听音乐。这儿都你们家，走走走走，还有楼上呢。哎哎，这就是你的房间啊？啊，哎呦，这么多，挺好挺好挺好。哎，别动，哎，那袋子呢？袋子？哎，这是邓丽君，邓丽君，邓丽君，邓丽君。漂亮，哪个呀？哪个？可以认出来啊，这机器啊，不错啊，真好，真好，真好。哪儿买的？这都是啊，带的。大总。行不行啊？哎，这个，哎，这个，嗯，今天晚上我们大学有舞会哦，去不去啊 ？Disc， 是去不去？去不去？走着。哎，大哥，去不去？啊，没劲，还没劲了，什么有劲呢？啊，趁咱家窝着有劲呢？每次有心事儿，哎。有心事儿，他有什么心事儿啊？你不知道啊？啊，小事。谈恋爱了，雷子啊，谈恋爱了，谈恋爱了。说说，跟谁啊？他不敢说，你看了吗？哎哎哎，哎，雷子，我昨儿可看见那叶青了啊，这两天可真够他瘦的。我听说那个许大马棒，天天往那个医务室跑。嗯。他是不敢招咱们了，专找那软柿子捏。他敢，冯总长出来的时候教育他。教育？叶青？那女大夫吗？怎么回事啊？你问他呀。嗯。什么时候事儿？雷子，我可听说那叶青可有点作风问题啊。嗨，有作风问题算什么呀？嗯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女孩可跟其他女孩不一样。有什么不一样啊？这个女孩特别的诚实，特别的漂亮。讨厌你，都一脸吐沫。成熟女人嘛，才有女人味儿，是吧，雷子？在点上。使劲掐，使劲掐，不要笑，不要笑，使劲，使劲，使劲。雷雷，我说什么？滚蛋！你放哪儿？雷雷，干什么呢？
让你在家复习功课就这么复习呀、啊？听靡靡之音还抽烟？阿姨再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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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姨再见。大头，哎，今天没课啊？啊，今天上午上自习。大头，有空带雷雷到你们学校去转转。雷雷长这么大还没进过大学校门呢。阿姨，您看您说的，要雷雷上大学的话，得上清华北大呀。我们那学校算什么？收雷雷。清华北大，就你那成绩，上省大我就烧高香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补习班我跟你联系好了，明天就去。不去。敢？我不去，跟一帮小屁孩一块上课丢人窝囊。你现在知道丢人窝囊，你早干什么来着？从初中到现在，你都学什么了？成天除了打架就是偷鸡摸狗。你一天都说八百遍了，八百遍，您少说两句，没准我不讨厌上学呢。你少废话，钱我都交了。教材我也领回来了，明天一早我找车送你去。走了以后，不会恨我们吧？不会。这瞎溜达，那么闲呀？哎，去我们学校吧，晚上有舞会。哎呀，教育舞贴面，什么都有。走走走走，爱去不去？带你去个好玩的地儿。什么好玩的地儿？城郊三九八农场。你不刚从那儿回来吗？不去。下午还有课呢。再见。哎哎哎哎，成，下午课我最烦了，陪你去一趟吧。
说话呀。说什么呀？瞎聊呗。你不让我陪你玩吗？哦，你不说话，我一人自言自语，我有病啊。你有什么病啊？去你的，你才有病呢。你怎么和小时候在幼儿园一模一样啊？嗯，那是。你才不一样呢，一会儿抽风，一会儿闷蛋，真没劲。叶青呢？他走了，你不知道？他去省城医学院了。真的吗？真的，他今早走的，调令接着，一分钟都没多待，连家具都没拿。回家你听不懂啊？你成心吧你！我没上学陪你一路，你到这一分钟就要走，你拿我开心呢？走不走吧？不走，我还没玩呢。啊？你上哪儿去啊？我坐长途车走，自己玩吧。喂，雷雷，笨笨蛋，要不要找我办事了？神经病，神经病！对，你们这一届应届生多一点，七七七八两届呢，年龄差别特别大。你想，压了十年，最大的比最小的也就大出一倍。是吗？嗯。你好。你是吧？他是七七的。徐胜。啊。年龄那么大呢？我们班说不定我年龄最大。我要是去年考的就好。你才多大呀？咱们班里啊，有好几个比你年龄大的。哎，你们宿舍就有一个比你大七八岁呢。是吗？啊。能考上医学院，已经是万幸了。叶青，到了。是这样吗？是啊，快进来。韩老师好。哎，你们好。哎，都在啊。那个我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叶青同学，是咱们班的新同学。哎，这床上的东西是谁的？收拾一下。来，叶青。韩老师，我们这的人本来就够多了，干嘛还要往这塞人啊？就是，那我们的行李放哪儿啊？就是。什么态度啊？叶青本身就是咱班同学，再说了，这个床本来就是他的。对了，我通知一下啊，今天下午开班会。哎哎哎，别动，这是我的包。
叶青同学在基层工作过，他有临床实践经验，你们以后要多多向他学习，都听见了吗？我怀疑啊，他肯定是什么代培的工农兵学员，你觉着呢？韩老师，我看也是。有人找。哎，来了。叶青，这样，你自己啊，先收拾收拾，别忘了下午开班务会啊。饭票什么的，我已经交代给生活委员了。行，那我走了。谢谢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哎，收拾完了吗？走啊，咱打饭去。嗯，马上。那个，我能用一下这水吗？我刚打的。我有，我有。用我的吧。我这水啊，还是新接的呢。我先烫着啊。谢谢。哎，没关系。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谢谢。没事，没事。哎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你别沾手了。来，你是叶青吧？啊，我叫华华，我听韩老师提过你。是吗？我呀，也盼着你来呢。他们都是应届生，我跟他们都谈不来。我还以为就我一个不是应届生呢。你工作够吗？能开笑吗？我从护校毕业就工作了，在班里。我年纪最大，资格最老。我跟你可不一样，我是代培的。哎，到这儿行吗？行，谢谢。我自己来。这是省里最好的重点中学，毕业生90%能上重点大学，20%能上清华北大。托了一圈人，好不容易才把你安排进来的。你学习要再上不去，我看你有什么理由。快快进去吧。哎妈。我自己进去成吗？我在农场都工作一年了，这还跟压犯人。不好好学，看你爸怎么收拾。哎，回去吧。哎，你找谁？是我们学校的学生吗？我校徽呢？啊，校徽。我随便看看，我又不进去。叶青，韩老师。哎，韩老师好。哎，你好，华华，怎么样？第一天上课适应吗？他课程能跟得上吗？他基础好又很用功，没问题的，反正比我强。华姐把他笔记借给我了，这两天我先抄抄他的笔记。赶紧吃饭去吧，去晚了就得排大队了。谢谢韩老师。哎，你和他是一个单位的？嗯，他是我们所最好的医生。他有女朋友吗？这个我不知道。干嘛？我随便问问呗。你要想知道，我帮你问问。嗯。哎，别说是我让你问的啊。其实咱班很多女生都想改变的。你上学了吗？没上。为什么？跟你说了那么多天，都白说了吗？你不上学，你想干什么？还跟农场似的偷鸡摸狗的，就这么混一辈子？你简直是要气死我！你为什么不上学啊？我跟我妈说过了，我不想复读。跟一帮小屁孩在一块儿，我自尊心受不了，我学不进去。你还有自尊心啊？哎，你让他自己说嘛。爸。复习功课不一定要去学校，自学就成了。自学？就你？
你都野惯了，你收得回来信吗？你要是有这个能力，我还操那份心干嘛？反正我不去。哎，讲道理，别动不动就上手。孩子大了，也有自尊了。他要有自尊啊，早就不是他了。我不管了，我再也不管了。哎，你站着，坐下。关键。说你回来了，我课都不上，你往回跑了。饭吃了吗？我帮你去做饭。村锻炼了几年，能坚强一点。他那是看见你啊，忍不住他坚强着呢。这些年啊，他跟着我受了不少的罪。他年龄那么小，好多人往他身上泼脏水，没人跟他玩，没有朋友。他都能忍着，他从来没有抱怨过。都是因为我呀，我是个罪人呐，我是个罪人呐。老爷，别想这些。身体没什么大毛病，比什么都强。以后啊，别当着孩子的面老说你有罪，你有罪的，他心里有阴影。
这个录音机是我托人在进口商店里买的原装货，给你听英语用的，不许听靡靡之音，听见没有？